先来看嘅係高雄縣嘅六桂大橋草岸部團做兩節，六桂嘅草南村、中興村同旗山鎮嘅南寮鄉，都傳出有人報本屠殺流減論呢。唔過因為道路中斷，根本愛救也無法度救。那位睇民農鎮高美大橋下坡嘅桂山坡，早晨6點啦，也出現有奔波嘅情形，有百米發的商業道路，有位30公尺長。路本大發嘅，今年如果佢講講呢，係一個奔波嘅情形，範圍變態，可能會威脅到民農鎮30里有萬個嘅居民嘅生命財產安全。眼前所看到的全部都係藍白之交，也係西六桂大橋前面的一段路，但是做路本太水綜合的，無法度再行前。喺草岸部六桂大橋被中斷呢，去波來土人的道路全部都斷開的，地區居民麻木法度同挪威來聯絡。另外，江頭轉向民農鎮，工田公鐵的太水中斷桂山坡，原本維護民農鎮生命財產安全的鐵頭防線，馬體連續3日的太雨以後傳播嘅。當天的里長表示，假使傳播的範圍繼續擴大，將會有300架的農田被侵蝕。我影響結陽、結凍、結不了的房價，可能兩山都是會是강那邊啊。我早晨啊咧，全部太水全部下那個天橋嗰度，全部會滅水啊咧。面積差唔多差唔多200-300甲有喎。早晚嘅會發生桂山坡傳峽，當天居民質疑最大原因可能係農民向河川區喺羅農海中間，趁住將圈200架嘅水利鐵來種作，造成原本應該流向河中間嘅太水，轉向成條嘅桂山坡。地桶啊，地桶從呀，全部存租地啊，全部住本人種田啦，種田啦，農作啦，種農作啦，所以講也身邊本人種田啊唔怕哦。地洞啊，本人種田啊，伊個水啊，去對身邊啊流到來啊，也刮片切都會刮起啦。目前來回高速同民農嘅高美大橋已經封航來嘅，嗰邊海河川流域嗰啲維園費，嘛將會通人怪數標誌收報快，做暫時性嘅處理。民農鎮公所嘛呼籲民眾唔好再去看鬧熱，以免造成危險。客家新聞曾粉子公用報道。